最近刷到很多视频，在说符合的这个标点有多好多好。今天我给你们实地探调了一下，请恕我直言，直接龟哭。我只能说，有鱼不怕打龟的勇士可以冲，从白天耍到了晚上，钓鱼人没有50也有40，手感路亚加冲钓，各路神仙都有。路亚甚网，关注我，给你们实地探访各种抖音的真假标点。下一个地方去哪里？你们说了算。